不知道你们几点刷到我的，如果是半夜的话，证明你的号养成了。我是个牛马，能打骨折吗？小时候我口吃，我妈让我多吃牛舌。44是10是10，40是40，14是14，4不能说成10，10不能说成4。涮羊肉吃过了，今天咱整点牛肉，主打一个牛羊肉均衡。你好，你的菜品已上齐，身上集齐牛元素的话是可以打折的。我是个牛马，能打骨折吗？这个原则意义上是不可以的。哎，我姓牛，可以的。啊，可以啊。我金牛座，可以。好，谢谢啊。好的，祝您用餐愉快。OK。需要我帮您涮肉吗？可以啊。您涮的这个是鲜牛肉，它是牛臀尖部位的肉。你这是牛屁股呗？一看就变色了，感觉这个牛肉很鲜。我这个酱啊不怎么专业，那咱们第一口老样子啊，粉丝先吃啊。这个肉好好吃，感觉这个肉在我嘴里面一咬爆汁那种感觉。家人们，这肉墙简直是爱人天堂啊，满满的安全感。全是水，所以说牛肉吃的就是一个鲜字。这个呢是牛食饼，牛食饼就是牛前腿和牛脖子连接的那块地方，超级的嫩，就像是初恋的水一样。你还真别说，确实比这麻酱好吃点。来，柿皮来一口，柿皮是牛的肩胛肉，肥瘦相间，比柿饼要嫩。我喜欢吃柿皮，能看出来吧？柿皮的油脂稍微多一些。更好嚼一些。牛舌，小时候我口吃，我妈让我多吃牛舌，现在大家觉得好多了吧？还行吧。44是10是10，40是40，14是14，4不能说成10，10不能说成4，对吧？好大了，不过口感很棒，超级的脆。大家吃牛肉有没有一定要吃的部位？我有，因为我最爱吃的就是牛舌了。家人们，有人帮忙涮肉就是舒服，我只用埋头吃就可以了。辛苦小姐姐了，辛苦。没有。家人们，咬我自己舌头了。这个是吊龙牛背上的里脊肉，顺滑。为什么这么鲜啊？因为咱们家是一直坚持新鲜牛肉，1天2次配送，当天屠宰当天吃。你们这个标准不是我吃的最高的。为啥呀？因为我吃过清晨第一缕阳光照到牛屁股上，我就去抱着啃了一口。这是肥片，肥瘦有好几层，一点也不腻。下面有一层皮下脂肪，吃起来是那种脆爽脆爽的感觉。我不知道你们几点刷到我的，如果是半夜的话，证明你的号养成了。又来了一份牛舌，补一下刚才我被咬伤的舌头。这种一口接一口吃的感觉太爽了。不知不觉就垒了这么多盘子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垒的。咱们视频到这就已经吃完了，你买过鲜花店，准备买2束给我妈发过去。这还怪小声哎。那可不嘛，那咱们下期见，拜了。